陳奕安小朋友你好，我是你的好朋友拉布拉多警長。聽說今天是你的生日，所以我們要執行特派任務，讓我們一起祝陳奕安小朋友生日快樂吧。今天是你的5歲生日，拉布拉多警長、杜賓警員、小蝶警員都來為你慶祝生日了。聽說你會自己的事情自己做，你真的是一個超級棒的小朋友，要繼續加油喎！要像拉布拉多警長一樣，遇到困難不退縮，像小蝶警員一樣愛惜糧食不浪費。告訴你個秘密，其實你也是個小警察，要每天好好吃飯，健康長大，做一個自信勇敢的小朋友。等你長大了，我們會接你一起去執行任務。記住，沒有困難的事情，只有勇敢的陳奕安。拉布拉多警長是你永遠的朋友，讓我們一起給你唱首生日歌吧。